就来请收看咱的新闻。昨下晡 IDF 经过核战机伫咧台南市区天顶发射火焰弹，专家认为可能是人为，也可能是故意，空军等咧调查。今仔日是5月7日劳动节纪念劳工大游行，下晡伫凯道进行。劳工团体提出7大诉求，主诉求是反霸凌、爱高中。苗栗白沙屯宫天宫妈祖进香，暗时11:25要起驾，要到北港朝天宫进香。按算今年呢，要行36点钟到北港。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讲到昨下晡呢，这 IDF 经过核战机伫咧台南市区的天顶发射火焰弹，有民众是亲目睭看到，空军也讲等咧调查咯。这也是 IDF 战机1个月来第3届意外。就专家认为，讲这火焰弹的意外来发射出去，真有可能是人为，也有可能是故意。伫咧市区发射这款物件是有危险性的，伊也呼吁讲这空军就要赶紧查明真相。战机飞过天顶，闹到真大声音。这伫台南市区是第看的一幕。也不过4月30日下昼煞突然发生无正常的情况，相片会当看到天顶闹落一团烟，看到地点都伫安平区文贤路292巷甲文贤路的交叉路口，而且唔哪一位民众看到。在外面浇化的时候，有一团像类似烟雾东西，火光的话是比较微弱，觉得这种不是很寻常的东西。火焰弹事实上，如果真的是发生在我们市区里面的话，事实上真的很扯。空军证实是 IDF 经过核战机伫执行例行训练期间，发生空中火焰弹意外激发的情况。本属台南基地 IDF 型机以下，于昨日下午执行例行训练期间，发生空中火焰弹意外激发情事。加上这摆火焰弹的事件，已经是 IDF 战机伫1个月来发生的第3件意外。这2件分别是伫4月7、10甲16 ，IDF 战机降落马京机场的时，分别因为连台消防甲动压系统故障，造成机场跑道关起来。专家分析，火焰弹意外激发有3个可能性，认为机械故障甲静电引导的火。可能安全开关打开的误触这个热焰弹的这个发射开关，机器的短路在做某些动作的时候产生了这个激发的问题。定位它只要高，其实就会有引燃一些火药或者是这个我们讲火花的可能。专家认为，火焰弹会当伫真短时间内产生高温、5度安外线导引的飞弹，互原先封锁定的战机脱身。若落伫市区，较会导火的物件顶，恐惊会引起危险。呼吁空军要赶紧查明原因，维持民众的信任度，甲国军士气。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咱继续来关心这国造的畅水南海鲲号，本地4月被海上测试出来跳票。真正的海军顾问贵署就也讲，这海鲲号光线破空食水去牵着系统检测进度，5月也恐惊是无度测试啊。针对着这款的讲法呢，海军是无做任何回应，干那讲等咧校正系统，确定会当达到出海条件。占南国造海鲲号原定4月展开海上测试，一直无法度出海，最后宣告跳票，目前停伫北港测试阶段。这是进度为安怎延迟，海军无说明原因，只表示当执行主要系统连测甲调校，已确定达到出海条件。海军前顾问贵署也了，海鲲号光线几夜摆破裂，造成船舱积水，历时外国测试团队停工。5月赶上海测无乐观，那个水管又被切断的，或是拉断的，进那个水冲进那个海鲲号里头，多少次你们知道吗？整体载台管理系统这一套系统到现在测的还不到1/10啦，连10%都不到，你还要想说，哎呦，我4月出去。请问你怎么出去？海军无评论过数的内容，也毋过台军面临9月30进前完成海上测试，11月交南，压力愈来愈大。立委指出，现阶段目标是确保海鲲号达成出海条件。
学者表示，台湾第一摆做舰舰，本来就会拄到真侪挑战。除了确保系统设置安全，海军也爱主动说明海军后备的困境，减轻民众的疑虑。对海军来说，对国家来说，那我们的这一个原型舰，我们的这个海quân舰是一个很重要的战力。那我们更要确保说，它在海测的过程中能够安全。前舰的管路，它毕竟是要在这水下嘛，所以它可能要受压。那可能它在这个目前的进行的这个暗测的部分哦，那要模拟这个水下的那个的受压的情况，那可能因为这样子会有一些那个破裂进水的状况。另外，中共继续对台施压，4月30搁一摆对台展开联合战备警巡。国防部初一发布，34架次强机出海活动，其中27架次飞过海峡中线进入北部、东部、西南空域，形成围台态势。加上强舰备架，公务船直接绕台，国军严密监控应变处理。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今仔日是5月7日劳动节，今年劳工大游行下晡伫咧开道进行。劳工团体提出7大诉求，上届主要的诉求是反霸凌、爱保障。手举布旗甲标语，来自各地的劳工团体，伫5日劳动节点开道集合，大声发出7大诉求。反霸凌，反霸凌，要保障，要保障。5一行动联名讲，台湾的职场霸凌遐尼多，不过制度也欠缺，劳工申诉要去对。总指挥工道总工会理事长何正嘉讲，有人讲台湾劳工爱加班，伊讲这拢是假新来所害。这是很可笑，你敢知影？我们如果台湾的劳工不是低薪的话，我们要爱加班吗？咱若一个月大家劳动力20-30万，咱都需要加班吗？对不对？劳工工时长联名嘛呼吁政府赶紧甲以早提调的国定假日行劳工，嘛用行动叫口水，包括区太员、林静怡、洪新涵等政立委，甲国定假日案撤案，才有赶通做。错案才能在车上，国价还是没增加，国价还是没增加。全国医疗工会联合会甲道区救护车驶上舞台，讲医疗体系、医疗人员的劳权全部拢放排中。医检署嘛出来发言讲，急诊、门诊、健检、大院拢总爱靠因地检验。不过即马人力的计算方式高了伤低。一检视过劳，病人就会性命不保。最后，我们一起呼吁，医事能力要增加，医事能力要增加。5000外劳工游行跨休，按开刀处罚，搁转来总统府，最后甲去年敢若告政权唔愿告劳权的票务录作纸球，牵为总统府。行政院长杜英台再去伫议会，对全国的劳工朋友表示敬意。政府要用更高的标准、更完善的制度、更全面的照护，仅此向所有劳工朋友们在这一天表达政府最大的敬意。针对关于劳工权益的职业安全卫生法，杜院长讲，劳动部已经推动修法。除了增加职场霸凌专章，和劳工有讨救的制度，另外嘛强化源头来防灾，加强冒失头的管理，搁甲职灾刑事法甲行政法做伙提悬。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关税战开始了后，对产业造成冲击。劳动部在今仔日也公告，到4月底无新加的统计，这期搁再增加21件584个人，其中上届这拢是金属、机电工业类的，原因拢是订单减少。因为现在美国川普关税政策，那它是对于台湾的国产车有非常严重的影响，那就是关税很重，来压着这台车。但其实这台车又是我们劳工在扛着这台车，在承担这个受到这个政策波动的影响。带几啊间桃园制造业的工人上街头，桃园市产业总工会讲，系国内的汽车制造业强强要倒大。产业界的这种忧心，并不是无缘无故凊彩讲的。所以劳动部公布讲，统计到4月底减班休群放无薪假，比顶一期加增加21件584个人。实施较多，主要是集中在制造业跟批发零售业。那本期主要增减幅度较大的，大概是在制造业地区的部分，大概还是在北部。照劳动部的统计，目前总共131件企业2266个人有减班休群的状况。其中上多就是制造业86件1919个人，若做近半个月新增加，人数上多的公司包括金属、机电、工业类。
一间车床水床制造厂100多人，一间基本金属机电制造业者100多人，一间资讯电子零组件制造业者几若10人，拢因为向阳减真侪订单。货如果出去到那边的时候，可能你这个关税很不明朗啊，他们避免接受到高关税，所以先把订单先砍掉。不稳定或者是不明确的时候，大家比较保守，因为担心大家能不能度过寒冬啊。那产业受影响，全球金融市场3月嘛摇出落车。劳动基金运用局公布上新的绩效，到今年3月底为止，整体劳动基金的规模是7兆2358亿，收益数是-641亿，过3月份达了1116.3亿。记者综合报道。南部有诈骗集团招民众用 App 投资虚拟货币油仔币，讲这一年会当赚144%以上，吸引超过2000多人去投资。想袂到民众的辛苦钱，拢互这嫌犯摕去看外开。桥头地检署顶个月底含今仔日抓到2个主嫌含7个干部，认定这9个人罪嫌重大。也让2名主嫌含1个干部已经获法院裁定羁押禁见。他现在整场的幅度大概2倍了啊。大陆的币圈在讲的事情是，他说明年到后年，也许这个世界会给他1000倍的回馈。投资说明会讲，虚拟货币油仔币获利会当期待。桥头地检署协报，以洗刷信用主嫌为首的诈骗集团，甲中国保平人士合作，创立投资 App 以电平台，以说明会方式招民众投资油仔币。扬称可以保证年获利达144%以上。并可以随时取回本金，使台南、高雄民众陷于错误投入资金。油仔币是伫区电联平台 EOS.IO 发行的加密货币，以快速交易、免费、加高效率出名。不过诈骗集团无投资去买，颠倒拢提起买高贵的车顶。获得资金后挪作他用，并未实际投资柚子币，投资人也没有办法操作 APP 解约取回本金。去出险位伫台南的公司，找伊下头拢无人。出险因为捌谈证过，几啊间公司的董事长，也阁做过某妇人社社长。人面一看，伫高雄台南起因至少2100人投资。那么迄一间公庙有几啊名干部甲信众受害。伫我做社长的任内的时阵，伊有推荐有一个虚拟货币的团队来阮妇人社担任这个 speaker 的角色，嘛无伫遐公开咧招讲爱来甲阮投资创啊，没有啊。检方认定2名主嫌加7名干部涉嫌诈欺处代定罪，2名主嫌加其中1名干部已经获法院裁定羁押禁见，因为虚拟货币以及正做诈骗工具，和金管会研究过有过虚拟资产服务法要建立明确的监管规范，来保障投资人权益，和防范洗钱加诈骗。有计草案会伫6月底တင်报行政院进行审查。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台湾和泰国警方做伙抓到一桩洗钱案件，国内非法集团涉嫌用人头口座替泰国、日本、越南的非法跋筊网站处理这缴卡的钱，甚至这诈骗的钱也拢包含在内。警方调查了后，干那半年呢，发现讲因协助洗钱就超过153亿，乌心钱赚1亿8千多万，伫咧台湾抓到23个嫌犯。特勤队员毒手，直接弄离犯罪大本营。厝内空完电脑、酒吧机、手机拢是作案工具。这个不法起点涉嫌甲用人头口座替境外的线顶跋筊洗钱，超过153亿台票。泰方呢，在前年先查获一个洗钱的水房，他们那边是叫 Simbox 机房。那透过本局驻泰国联络官密集的情资交换，我们在台湾呢查获了洗钱水房。靠泰国的证据，刑事局展开调查，发现在台嫌犯勾结当地不法集团，协助泰国、日本、越南的非法跋筊网站处理缴客存钱、点数兑现、经手的金流，佮插到诈骗来的钱。他们24小时不停的运作，这之中都是全自动的，一天大概各种币种换算成新台币，大概都会洗新台币1亿元。短短半年时间，所抽的手续费获利达到1.8亿外。这摆落网的23人，防以洗钱等罪嫌以上，只是有律师点出，对线顶跋筊管理
国内欠完善的法规。对于线上捕鱼这件事情，已经很蓬勃发展，但台湾并没有立法这边有意识到这一块有一些漏洞，那所以只能用回到最原始的赌博罪。科技发展真紧，为博缴服务产业带来新的商业模式，不过法律关系甲界限，有律师认为有关有无清楚的空间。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苗栗通宵白沙屯护国右边的妈祖婆，讲到这苗栗白沙屯供天宫妈祖进香，在今暗时11点25分要起驾，要去到北港调天宫进香。今年呢是按算36点钟要到北港，而且报名人数有到33万人，创下历史新高。那这白沙屯妈呢，伫咧5月11日回宫，因暗8点总统赖清德也去到现场参香。白沙屯供天宫庙埕外口4颗围仔的大细条路是下下直直，今日下暗白沙屯妈祖就要起驾到北港进香，这乡中卡早大心来准备，沿途热情的店家民众分点心，因为进香路途远，有连续参加4档的乡中卡特别来领5载围仔，希望路途一切顺遂。因为我们要跟着妈祖走，然后要走全程的话。这个是保护我们的双脚，然后可以让我们更有力。所以要走前2天跟后2天，脚比较不会磨破，不会起泡。对，就这样子。我们也是来发检验品的。除了乡镇卡，也有4天10档钟的参加。这2天因为着癌症无法度参与，又向妈祖许愿，今年身体顺利恢复了后来还愿。拜时早起特别对家己骑奥多麦来斗3工。我感觉是妈祖保甲保庇，让一粒癌走出来。所以我顺利的开完刀，也在复原中，所以今来还愿，来做志工。今年白沙屯妈祖进香会行10天9暝，大约有33万的乡镇卡参与。5月7日登桥起驾，青山到北港11回宫，36点钟就要行到北港。庙方表示，这届报名人数增加要8成，数文超过1900张。咱每年咱白沙屯伊的特色吼，就是咱去到北港较火吼。咱有上诉文，上诉文就是咱有报名的人，咱拢逐一的写在诉文内底，拢总咱的诉文有1920张。庙方表示，因为天气真热，乡镇卡一定要注意莫着刷。下暗11点25，白沙屯妈祖会登桥起驾，到时阵总统赖清德、台中市长卢秀燕、婚姻馆长张丽仙会到现场参香，同齐展现台湾人对妈祖虔诚信仰的热情。以上中嘉义小桂林苗栗报道。你看新北市沙丁埔一间芳店，有民众看到这鸟鼠呢，伫咧航芳盘顶头安尼行来行去，当场甲伊翕落来。业者表示讲，因逐个月拢有消毒，可能是无看这航芳盘才会生鸟起来。目前新北市卫生局已经派人去查，要求业者限期改善。一只大鸟鼠就伫芳的航盘架顶走来走去，抑阁起鸡卵糕。有网友真日经过新北市三中埔某一间芳店的时，发现这一幕用手机翕落画面，烦恼芳店的卫生甲食安问题。很瞎，我觉得很瞎，因为我第一次看到这么严重的食安问题。它是直接在那个烤盘上面的面包，可能想办法要把那一块面包偷走，蛮可怕的。没有注意，刚好有人家。消毒刚好只是例外，那一只刚好跑进来。这间强调平价的芳店，在地经营超过10年，业者表示，头一摆拄到这款的情形，逐个月拢有针对环境消毒，可能因为航盘无盖，用开放式，才会生鸟鼠上门，以后会做改善。不过，现专家提醒，鸟鼠出入污染食物，消费者食落多有可能感染汉他病毒，那严重也可能器官衰竭。汉他病毒引起的，它可能会有肾衰竭、冠状柔腺体疾病，也可能会有多重器官衰竭。倘有不符规定处，将命业者限期改正，若届期仍未改善完成，可以违反食安法第8条第1项的规定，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2亿元以下的罚款。新北卫生局强调，依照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已经派员去稽查，若有无符合规范，会下令业者限期改善。若靠时阵有缘无改善完成，会以违反食安法，处新台币6万以上2亿以下罚金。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台中这台湾大道和自由路口呢，总有一个妇人人伫咧斑马线顶头哪跳哪耍，害这公车是唔敢越，惊去甲伊弄掉。警方表示讲，若确认这个过路人违规，会当甲伊罚500块。
负责人行伫咧斑马线过车路，煞雄雄放慢脚步，若像咧散步；搁沿飘线咧行，若咧行更速。抑毋过这是车流量正大的路口，边仔要转弯的公车嘛，只好等伊先过。那个东西来讲，就应该要警察来严法取缔才对啊！不然来讲，这个东西开车人也危险啊，那其他用路人也危险啊。因为我觉得我还是会尊重那个开车的人啊，不要让他等太久啊，还是要体谅一下。不过真的是小孩、老人，还是要礼让他们啊。代志发生伫台中市中区台湾大道甲自由路路口，昨昏有民众看到这个过路人行路的速度真慢，疑似超工要甲转弯的车辆挡掉咧，嘛耽误公车的起行。警方表示，虽然无接到报案，抑毋过这个过路人涉嫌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无排除对伊开罚。处以阻碍交通，处行人新台币500元。罚款是要求我们的驾驶一定那个转弯的时候，要转弯之前一定要停看行。客运业者表示，目前除了要求司机转弯进前爱停车才可驶，嘛爱用镜头啊做确认，确保过路人的安全。嘛强调，无强制要求司机一定爱准时。交通团体是认为，这个过路人敢有违规，就要看情形来判断。少数人的违规状况也不至于去影响全体的比较具观念的路权的问题啊，而是说这个少数有违规的去。比方说，警方去处理，社工去处理。台湾交通安全协会表示，每一个过路人的状况无同，敢有造成违规，也是交通的问题，搁爱讨论。也过路人甲司机爱互相尊重，才通确保道路的安全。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过这新闻，讲到这瑞典呢有一间剃头店发生枪案，造成3个人死亡。这凶手敢若16岁尔，而且和帮派有牵连。这显示瑞典帮派暴力含枪的问题是愈来愈严重，影响到社会治安。这件枪击案发生在里士，而且拄好是斯德哥尔摩北部的地下城乌普萨拉，伫咧迎接春季的交火节前一天，嫌犯面5条的入去一间美容院开枪杀人，死者年纪伫咧15到20岁之间，凶手骑电动出帮车逃走，要伫咧家己厝内互警方抓到。Då inleder vi en förundersökning om mord och startar en särskild händelse för att säkerställa ledning och resursförsörjning till jakten på gärningsmän. Men det i sig innebär inte att vi bara utreder det här brottet, utan vi jobbar framåt och i sida för att i slutändan så är det många av de brott som vi utreder som också visar sig hänga ihop. 警方锁定其中的一位嫌犯，因为计划攻击当地名声正歹的帮派老大阿布都的亲属入去调查。警方一经一号伫咧问目击者，也伫咧分析手机的资料。官员讲，无论是什么原因，拢爱阻止暴力。Det känns fruktansvärt då. Det känns fruktansvärt att sånt ska hända här i Sverige. 案件发生即天，后边执法机构欧洲刑警组织才宣布成立特别工作小组，为打击瑞典甲边仔国家的组织犯罪集团。主要目的是为了要防止因涉儿童做杀手或者是贩毒。当然，也甲瑞典愈来愈增加的政治暴力一个犯罪集团有关系。无到2礼拜前，瑞典才发生一个15岁学生，即个要请凶手杀人，伫咧澳洲被抓到。瑞典这几年发生真侪帮派暴力事件，相关案件拢是使用枪击犯案，嫌犯真侪拢是无满15岁青少年。伫瑞典，15岁就要负刑事责任。公司新闻吴文玲编写。咱含6月初3就要举行总统大选咯。前总统尹锡悦放弹劾了后，代理总统韩德洙今下晡辞掉代理职务，也讲明仔载要宣布参选。也若讲到这在野共同民主党推出李在明要来拼总统，不过伊牵涉违反公职选举法的案件，在今下晡最高法院甲2审无罪判决并判发回庭审，这代表李在明伫选总统这条路恐惊会变数。南韩要伫6月初3举行总统大选，早拄喺以高票得到党内推选，民调阁摕到42%超高支持率的李在明，总统之路拄到重大阻碍。伊有几项牵涉到违法的案件之一，本来第2审判无罪，却因为检方不服，向大法院提出上诉。大法院也就是最高法院，且伊认为2审误解法律的原则，推翻无罪判决，阁发回首尔高等法院庭审。李在明演过担任京畿道城南市长的时
阵，涉嫌向民间业者泄露赌经案机密消息，伊的部属嘛伫去互检方调查时阵自杀。不过2021年李在明接受媒体专访的时阵，说讲家己无熟悉这个部属，嘛无做伙拍过高尔夫球，去互检方以涉嫌散布虚假事实、违反公职选举法起诉。这项裁决对于李在明参选发生真大变数，因为6月初3大选将活络，定审阁真歹伫这进程完成。对手国民力量党已经呼吁李在明退选，不过伊不能回应。判决结果甲伊的想法无同，若是毋是参选，一切看民意。目前执政的国民力量也未推出总统人选，不过代理温锡悦总统职务的国务总理和特助是宣布辞职，由副总理兼客户财政部长官崔相武代理，和特助无党籍加执政的国民力量党同款是保守阵营。韩联社报道，初二伊要伫国会宣布参选，并公布竞选宣言。 저는 그동안 무엇이 제 책임을 완수하는 길인가 고민해 왔습니다. 另外，前总统温锡悦的官司原来有新进展，初一检方大动作去伊伫首尔水草区的私人住宅所在，调查伊甲夫人金建熙加统一教高层人士牵涉到6000万韩元选择叛变，也有明白配包啊这的贿赂案。针对去年底伊甲国防部长金良显的宣布戒严，南韩检察厅紧急戒严特别侦查本部以滥用职权这个罪名，搁再对温锡悦提起公诉。 公司新闻安如梅编译。美国4月30日公布上届新的经济数据，讲2025年第一季的 GDP 是倒救0.3%，是2022年第二季以来上届歹的。外界认为讲是受到关税政策影响，不过美国总统 Trump 认为这 GDP 严重倒救是拜登政府的唔对。 美国上新的经济数据显示，今年去管的 GDP 萎缩0.3%，对比顶一季的成长2.4%，大幅减少。不爱听到超过专家预期，嘛是2020年 Q2 以来新低。专家分析，这是美国总统川普撇出对顶关税了后，引起企业大量囤进口商品，消费者嘛减少开钱，造成经济落盘。也不过，川普却认为，这是前总统拜登政策所引起的。 Core GDP, and this is, you probably saw some numbers today. And I have to start off by saying that's Biden. That's not Trump, because we came in on January, this is the quarterly numbers. 对于 GDP 落盘，川普甲各界商业领袖会面，唔望业界和政府淡薄仔时间，表示马上得当看到经济复苏。立民主党的参议员杰弗瑞斯是批评川普执政的100天根本是灾难，舒默嘛批评川普的各项政策拢真失败。 Donald Trump's first 100 days in office have been a disaster. Donald Trump and congressional Republicans are crashing the economy in real time, raising costs on hard-working American taxpayers and driving us toward a painful recession. 美国参议院伫同一天提出决议案，要法庭川普为着关税政策所宣布的国家经济状态。虽然有部分共和党议员走票，也毋过上尾后有完是49比49票，无法度做出决议。最后是美国副总统范斯投出上重要一票好决议案，互参议院法庭关税政策失败，嘛互这个决议案未来无法度搁再提出。另外，川普伫媒体活动讲到关税谈判进度，表示甲印度、韩国、甲日本已经有可能达成的贸易协议。针对中国，川普是表示真有机会甲中国达成协议，也毋过协议拢爱符合美国的条件。伊认为中国是全球贸易内底上高剥削美国的国家，认为关税政策会对美国的消费者造成经济的压力，转移外界关心有可能产生的经济冲击。 除了暂时的关税以外，川普未来阁对美国营运的制药公司设置关税壁垒。制药贸易组织分析，若是进口药品要扣25%的关税，有可能会造成美国药品的成本一档增加将近510亿美金，药钱会起将近13%。公司新闻台是董炳耀。 讲到世界卫生大会 WHO 这个月19日要伫咧瑞士的日内瓦举行，卫福部长邱泰源表示，台湾也未收到邀请函，不过依照惯例做世卫行动团去到现场。外交部长林佳龙也强调，今年台湾会用健康无国界当作诉求，希望 WHO 唔通变做是中国政治介入场合。
第78届世界卫生大会 （WHO） 要伫5月19至27伫瑞士的日内瓦举行。卫福部长邱泰源表示，咱方也未收到邀请函，毋过会照往例做世卫行动团前往。外交部长林佳龙讲，咱方会做好相关的准备。除了传统的这些诉求以外，也用比较活泼的方式去这个呈现台湾的民意特别台湾人的心声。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一次的WHA 的大会，有更多的人能够来为台湾发声。也能够争取在大会中让我们的主张能够呈现出来。咱国为2017年开始连续8年无参加 WHA， 不过美国国务院最近声明台湾是可靠而且有能力的合作伙伴，支持台湾有意义参加 WHO 等国际组织。而且今年2月的世卫执委会，美国代表嘛呼吁成员国支持台湾以观察员的身份出席 WHA。不过中国国台办也是5届联大第2500号决议，讲台湾参加 WHA。爱依照一种原则处理。275号决议并没有去这个处理台湾国际参与也不能够排除台湾去参与国际组织。我们希望 WHA 的大会不要成为政治操作的场域而是能够回到WHA 这个大会它的宗旨。林佳龙说明，今年是以健康部各界的诉求，希望 WHO 莫变做中共政治操作的场所。多年来组成世卫选择团的民间团体，今年也去日内瓦。我们的台侨，他们有组织了世界各国的公民50几个国家，在苏黎世举办世界公民挺台大游行。再来5月18号，我们台湾人会全部集结在联合国总部前的三角屿广场。除了游行活动，台湾联合国协进会原来预定伫日内瓦的车站大厅设为台湾 AI 科技甲医疗展览，希望持续伫国际社会提升台湾的能见度。记者综合报道。大罢免第2阶段联署罢免台东国民党立委黄建斌和桃园国民党立委涂宽杰的团体呢，在今仔日送行路。这2位被罢免的立委拢是认为讲是力赢伫遐武斗争。另外，进前8号检方约谈的罢免民进党立委吴思瑶提案领衔人张克进，伊是宣布退出领衔人的身份。纸箱一箱一箱送入去通市选委会，罢免国民党立委涂宽杰的团体册一送41337份第2阶段联署书，强调这只是罢免行动的另外一个开始，要搁拼罢免投票通过。还有其他桃园的罢团伙伴正在街头奋战中，冲刺着最后的安全份数，所以我要拜托所有的桃园乡亲，让我们一起翻转桃园。还是以我们现在立法委员要做的工作为主。民进党政府一直在发动这个大罢免，党内如何来斗争异己，在党外如何来肃杀在野。台东罢免国民党立委黄建斌的团体嘛，伫同一天交16671份第2阶段罢免联署书到台东选委会。希望在这里可以再带领全国其他地区的罢免呢，能够马上大家加油，将依法验收，并将审查结果呈报中央选举委员会。黄建斌透过文字声明回应，批评民进党干那伫边斗争对花东块承诺跳票，呼吁台东乡亲爱投无同意罢免立委吴思瑶领衔人张克进。进前因为无实在联署案扣人约谈，无报请回。4月30日向发声明，无愿意台湾政治、经济、民生伫原地空等，提出领衔人的身份。目前我们也还在了解这个声明书是否为领衔人本人之意思。2阶段的罢免联署，所有的活动一切正常。我们会继续按表操课。如果他现在认为整个罢免吴思瑶失去正当性，而且涉及了违法的造假的这些犯行，那他要退出，我当然予以尊重。中选会回应，依照选罢法76条，罢免领衔人死亡，也是经提议人总数1半以上书面同意，会当由被捕领衔人递补为领衔人，而且敢来当1届。吴思瑶罢免案2阶段送行期限到6月7日为止。记者综合报道。
今仔日5月7日是报税头一天，今年为着要因应美国扣对顶关税，这报税时间延长到6月底。今年的扣除也未少项目拢有关，免税价是9.7万。那总有请用6岁以下囡仔或者是有共税厝的人，拢有特别扣除价。为咗民众趁劳动节休假去台北国税局报税，为着避免动线伤客，国税局特别伫入口的所在做分流引导。查掉吗？详细看，伫报税现场大部分拢是长辈较济，再个由现场人员协助网络申报。财政部因应美国关税冲击，今年特别把报税时间延长1个月到6月底。来这边如果说觉得没什么问题，就直接缴了，比较方便啊，比以后再请假过来。减轻大家的负担，而且现在经济那么不好。为了减轻民众的负担，今年财政部调关未少扣除金额，免税额为9.2万，有关到9.7万，标准扣除额部分嘛全部提高金额，也是有请养6岁以下子女，也会当有幼儿学前特别扣除额，一个子女会当扣除15万，租厝的人嘛会当申请房屋租金支出特别扣除额18万，薪资所得特别扣除额提高到21.8万。另外，若是营利事业甲个人，若是符合中央目的事业主管机关因应关税提供纾困补贴等，也是个人去互人减薪这个状况，也会当写申请书团证明起嚟，上长会当延长1年，也是上济分做36期来缴纳。审查的方式，我们国税局会从轻啦，然后从宽的方式去进行审查，然后希望让所有的民众都可以一起度过这个难关。国税局表示，今年综合所得税的退税期间无变，同款分做3批退税，头一批退税时间是伫7月底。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今仔日受到风面影响，对5月7开始就是这望景雨季咯。礼拜有一阵黄霜风面呢会影响台湾，到时阵呢会落雨落几礼拜。乌云混交的天气，敢若随时拢会落雨同款。气象署表示，拜四受到风面影响，各地云量增加，尤其是北部和东半部对下晡开始有短时间的阵雨。也若温度的部分，各地变化无大，日时高温伫29度至33度，低温伫19度至23度。马祖地区可能这样的情况可能会是比较明显一点点。另外就是说，像是在北台湾地区的话，也可能会有些零星降雨的情况出现哦。只是说目前看起来的话，可能应该是会是以山区的一个降雨机会是比较偏大的一个状况。另外，气象署也提醒，礼拜开始受到黄霜雨季节到位的影响，天气无什么稳定，会连续落1礼拜的雨，影响的时间是对礼拜到后礼拜6，拢总会落7天的时间，到时全台拢会落雨，而且雨水较高，要注意有闪大雨，也是雷公雨的状况。基本上在4号之后的一个天气上，当然不是说整天都是会这样子一直下大雨的一个情况，可能还是会有一些降雨的空档。但是如果说锋面比较接近的时候，甚至不排除会有一些比较瞬间的强降雨，以及雷击跟强阵风等等的剧烈天气现象。气象署表示，对5月7日开始，台湾正式进入黄霜雨的季节，未来会有小连续黄霜雨影响台湾，而且会一路落到6月份。气象署提醒这个月雨线要记得随时早咧身躯，避免压雨压淡去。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台南的大病院无病床，就机关讲有化疗的病友等无病床，甚至传出患者等伤过久，等甲过身。这期敢是这护理的能力不够，造成关病床的情形。卫生局表示讲，这病床数量拢随时调整，要启动开闸，掌握病床数量，呼吁民众就要落实分级医疗。即便是外口侪侪人咧等病床，像安尼情形，伫台南大间大病院加减拢有。今日台南侪市议员接到民众订情，讲有人化疗等3礼拜，要等无病床，嘛有人病情恶化，送去急诊无法度随处理，甚至有人等上久过身。议员质疑，敢是护理人员无够才关床？新台病院回应是配合病房征收才暂时关床，那基比病院目前无关床。因来甲咱订情啊，就讲毋是安尼。因根本就是无护士，咱尾仔去了解，哇，是全国的护士真正是无够。若讲无关病床嘛，病院的量拢无够。那本院也会坚守医学中心的社会责任，及重症服务量能不打折，轻症以及常规的检查，
我们也与合作医院建立了分流机制，包括从 SARS 啊、02、06的大地震啊，其实我们在人力的调度上跟床位的调度上都没有很大的困难。根据卫生局初统计，各大病院急性一般病床，其中现代基比病院的使用率拢超过90%。卫生局强调，到大也无接到病院申请病床异动，日前是流感严重，加上各科病床用途无同，才地区出现单无病床。那医护人员报告，嘛确实是关床的因素。根据台南护专调查，学生毕业3年来有90%投入医护界。不过校长认为，职业环境爱更加优先。卫生局为积极掌握辖内医疗资源使用情形，以主动至病床占床率偏低的医院查访，了解病床运用情形。市民亦可透过各大医院官网查询。不管是在薪资、在人员的培育，在各项的福利里面，可以让在职场工作的人，未来我们的学生在这边能够获得更好的福利。卫生局讲有要求各病院若有关床，爱伫30天内申报。卫生局嘛呼吁乡亲若患病会当先去诊所，若有必要则可由电子转诊平台转去大病院，通减少等待时间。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病人自主权利法开放病人去做咨商，提早做医疗决定。不过施行5年啊，敢若10万多人签名，才无到1%。立委是认为讲是因为这咨商的费用伤过悬，所以要提案修法。为了尊重病人自主宪章，咱国伫2019年施行病人自主权利法，也是亚洲第一部保障病人自主权利的法律。透过有力医疗照护咨商。简单叫做 ACP， 病人有权决定人生最后的医疗处置。不过，病死法上路5年，只有10.3万多人完成签署，签署率大约是0.45%。调解立委批评，成效无好的原因，除了咨商费，一个人需要2000至3500，有一寡病人签署了后，家属无认同，也定发生医疗纠纷。病人的决定，家属呢，事实上是他不认同。而跟医生发生争执的事件哈，尤其是在安宁疗护发生率更高哈，所以卫福部哈如何支持医生贯彻病人的决定做医疗？我们医疗人员，我们政府必须要帮他去正视他，让他能够好好的过完末期。卫福部表示，为要鼓励民众量早规划末期医疗照护，健保署为今年5月初一起，扩大增加65岁以上重大伤病患者，甲大家医计划的65岁以上多重慢性病患者，甲有力医疗决定无高之限大院，放宽门诊也会当给付有力医疗咨商费，有高大约有180万人受益。原本呢，卫福部是有打算2026年是要全民免费的。那当时你们这样的一个目标跟方向，其实对于整体的推动是很好的一个方向，但是后来为什么又缩回来了？健保的财源有限。那怎么才是比较重要的？大家都可以来讨论。调解立委党团初一提出几项个版本修改病死法，包括希望放宽 ACP 经费、ACP 执行场合不当只限医疗院所，应该达至长照机构等。对此，卫福部长邱泰源强调，愿意以开放的态度，继续甲外界沟通讨论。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苏花改中正磅空4月30开始开放排气量50到250cc 的普通重机车，不过这时速是限定50公里尔，打算要试办到10月，未来会看情形做调整。苏花改为2020年全线通车了后，交通部为了兼顾无共用路通行需求，即日开始中正隧道无开放机车通行。4月30总算开放普通重型机车会当通行，骑机车的人唔免阁冒险，行靠石头绑落来的旧苏花公路，福建居民上欢喜。在还没有开放之前，是比较不方便啦，而且又比较危险，因为那边都是会落石，对部落方面都是方便的啦。可是要骑就要小心。中正隧道伫2022年9月已经先开放大型重型机车通行，互一寡骑普通重型机车人不满。经过评估，公路局决定为4月30开始开放排气量50至250cc 的普通重型机车通行，骑机车人大部分真满意，不过对速限50公里有淡薄意见。应该时间上会比较节省很多。我是觉得，如果安全对普通重型的摩托车，我会觉得开放，我觉得是蛮好的。觉得速度
应该可以再放宽一点，但是就是先。他不是试办6个月嘛？公路局讲，除了人水隧道以外，普通重型机车也是塑化改的非营业车种。因为考虑塑化改进前无规划普通重型机车的适当行驶环境，所以开放前爱做6个月的试营运计划。本次的一个评估作业呢，会以抽样的方式来去检核隧道内的行车秩序、行为、环境以及安全的指标。我们有规划一个专用道，那速限是50公里。公路局是讲，7万初期普通重型机车爱行驶伫道路正边专用道，并且甲头前的车保持50公尺的安全距离。进入磅空爱开大灯，7万检核期后会阁进行缩限调整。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最近天气真好，婚礼的菜色是大出，地属产地价少救不起来，连续3个月平均菜价无到20块。亲像土白菜、汤丝仔菜、油菜等等呢，这1公斤是落到剩无10块。有人讲落去办是未付这工钱，就农民规气甲规区田拢烹掉。一大片青翠油菜原本要收成啊，但农民所决定甲规区田拢烹掉。即阵啊，因为天气真稳定，婚礼的菜色大出，地属即马1公斤的价少是剩无到10块。菜都非常的低迷啦，菜价拢10块钱以下，所以讲吼，付工资都无够。所以讲农民吼，无法度有菜收。你若做嘛是袂好，嘛是做袂完，嘛是拢了钱啊，所以不如就放掉安尼。在地农民表示，往年的菜价若是落较低，拢还阁有一阵仔会阁起转来。毋过今年整体的菜价是已经连续3、4个月，拢落到平均1公斤无到20块，因拢是了本咧种。2价2文半，都按3万块的成本带的啊！烹调我嘛无法度啊！都做也毋是，毋做也毋是啊！都成本落落啊！毋知会我摆甲遐久个。饲肥啦吼全药啦吼对种植方面渐渐拢行入农业科技方面去，大家拢种了真好，收成拢袂歹，因为收成袂歹。伊即个价少，大家普遍拢收了真好，价少就较低卖啦。西螺果菜市场表示，最近的菜色供应稳定，市场逐天的交易量大约是1000吨，整体的菜价平均1公斤是18块到20块。不过，亲像小白菜、汤丝仔菜、甲油菜等等，拢因为量较济，价少摆到剩无10块，恐惊就要等到雨季，才有机会甲产地价少阁救起来。公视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嘉义新港板头社区北边的布花呢，这半年前互人偷倒树叶废弃物，到当时还未清，民众就咧烦恼讲，这废弃物对农业也个环境会造成污染，就向民意代表陈情，希望赶紧派人来处理。嘉义县连接新港甲北港的复兴铁桥，目前当咧施工，边仔布花煞互人偷倒废弃物。附近的民众讲，这个粪扫为旧年10月放到即马，也是无人来处理。当边遐嘛倒2台啊，遮来倒3台。我是咧来推断是因为复兴铁桥咧施工，所以伊即马为遮来倒要当做讲是因为迄个引进的废弃物啦。土地管理单位第5号川分署认为，有掠到偷倒粪扫的人，应该要由犯法的人来负责清除。受到民众定情的议员就表示，目前案件搁咧侦办当中，不管是环保局也是第5号川分署，无应该互遮超过5吨废弃物就安尼放咧，要求要赶紧清除。因汛期将至，本局要求土地管理单位第5号川分署先将废弃物移置到安全的地方。后续我们要求废弃物清理义务人进行清理。5号分署吼，伊使用紧急的方式用太空包把所有废弃物打包移置，最后他们是要跟这个行为人来求偿这部分加由5号分署再跟行为人来处理。叫这个河川这边吼，把阮车走啦，互阮有一个清气的所在。议员表示，第5号川分署有答应，伫清除这物件进前，会先用篷布来盖这废弃物，搁会菜牌提醒民众莫挖过来。在地民众是表示，这废弃物内底有石棉遐，只希望相关单位会当重视，莫搁牺牲因的健康甲生活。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
调整署敦品中学去年3月有学员煽动规班暴动，甲这管教人员嘛歹听话迫害监视器，甚至甲破了。这汤圆地方法院呢，针对8被告依照妨害公务判刑6个月到8个月不等。法务部矫正署敦品中学去年3月，因为教导人员拒绝开启生活躯体门，互学生拍篮球，受感化教育的学生集体惨闹骚动游房，对管教人员出干6条，迫害监视器，甚至破了泼辣椒水。汤圆地方法院针对8名被告以妨害公务判被至6个月不等有期徒刑，会当上诉。因不满教导员拒绝开启第3生活区的铁门，让其等打篮球，竟对敦品中学管理人员当场辱骂施暴，影响公权力之执行，危害管理人员人身安全，并造成机关财产损失。这个事件起因是姓校学生带头，不满姓李的教导员无要互伊拍篮球来闹事，佮呛声，若讲无开门，就继续摇。执勤人员以无线电呼叫支援，甲警方同齐进行压制，将姓校、姓科、姓5等人依法上班。对这个事件的处理啊，那我们当然都依法来做一个调查跟移送啊。对于法院最后的一个判决啊，我们都尊重这个法院的一个认定，这样。针对敦品学生妨碍公务一案，地院表示，今朝被告8人接受感化教育，却因为不满无互因拍篮球，对管理人员骂个施暴，大量被告拢承认缓刑，以妨害公务罪处姓校的学生有期徒刑8个月，姓5学生7个月，其他6个月有期徒刑，会当换扣罚金，也会当上诉。敦品中学回应尊重司法判决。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宜兰头城的单春季商号因为厝伤旧，条仔拢凹啊，随时拢会放弃。有民众想要把这商号定落做历史建筑，伫文化局网站却是找无表单。文化局表示讲，已经甲表单扛起嚟咯，所落来会依照着本资法来办理。伫头城老街有100年历史的单春季商号，已经有黄色的封锁线，所有传联打广告，讲茶娘后去商号有可能会倒。有民众普通时伫咧老街做导览，为了要抢救商号，想要提报单春季甲边仔的原号型商号登录历史建筑，验过山拄着困难。现在宜安县文化局这边，其实它的网站其实没有相关的路径跟窗口，我可以去做接触。甚至说提报单，其实提报单我都有，可这方面就是我该怎么办？提报人发现，原文化局的网站顶头无相关的提报表单，或者是提报的方法，也无便民的参考，所以唔知安怎做。头城火车站红白色的贴画，就是参考单春季甲原号型商号的建筑风格，会当讲是头城老街的指标特色。文书工作者认为，文资法第9条虽然讲主管机关应该尊重文化资产所有权人的权益，不过文化部也不限时，讲这条法条唔是讲所有个职的指定，要得到所有权人同意。为了公共利益，文化局应该积极保存商号。这个事情是，我们必须要在公共利益跟地主的私人权益的保障这里面当然有它的困难度，但是要做一个权衡。我们会依文资法第14条跟细则第15条去办理现刊，以及列车的最终审查会议。单纯记商号这嘛所有权人真多，那边修好建筑物要摕到所有权人的同意无容易。所有权人也无愿意接受访问。原文化局讲，提报的相关表单已经放伫咧网站顶，后面将下载。而收到提报人的资料了，会依照文资法办理现刊，结果再列册追踪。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南韩有一间咖啡厅呢，就开伫咧南北韩的边界，吸引真侪游客来遮体验前线气氛。伫遮呢，唔但会当看到这北韩边境的军事设施，甚至会当听到这播音唱的声音。徛观光网去会当看到远远有装铁线网的官场，也佫有插迷彩建筑。这是南韩的坡州市，挖近两韩边界，出名的非军事区板门店都伫附近。南北韩若是有啥物动静，伫遮拢感受会到。一个咖啡厅的店主选择伫遮开业，嘛是离边境上近的咖啡厅之一。河流另外一边的山顶，会当看到真悬的播音墙。南北韩的官方宣传伫暗暝播放的时阵，伫附近都听得到。一寡游客专工来遮体
会奇妙气氛。咖啡厅主人讲，爸母伫汉靖期间为北方到来南韩，而且开店是为了爸母在生时阵的梦想。 바로 저 건너에 보이는 가깝지만 갈 수 없는 북한과 좀 더 가까이 접하고자 사실은 이곳에 터전을 마련했거든요. 부모님들이 고향에 가고 싶어 하셨는데 사실은 그 꿈을 이루지 못하고 다들 돌아가셨어요. 그래서 부모님들의 꿈을 좀 더 이뤄드리고자 가까운 장소를 선택하게 되었습니다. 虽然汉检已经结束超过70年，不过到尾也敢若达成停火，并无签订和平条约，所以两韩理论上也是属于冷战的状态。北韩不时的军事动作也引发国际紧张，显示战争威胁毋捌真正消失。因为这大较敏感，南韩官方要求咖啡厅建筑物爱附带防空洞的设施，店主规矩甲防空洞改造一间小型艺廊，予游客参观。目前伫这办画展的是捌伫政府担任要职，嘛兼画家身份的金大连。 伊表示，伊的艺术品表达一种对和平的愿望。 밤만 되면 잠을 못 자요. 서로 남북한이 서로 이렇게 소음으로 막 방송을 해서 잠을 못 자요 여기는요. 그래서 이 족제비들이 제발 남북이 싸우지 말고 시끄러워서 못 살겠다. 이게 헤드폰을 꼈잖아요. 그래서 朝鲜半岛有啥物动作，也是国际关心的焦点。对南北两边真济人民来讲，分裂的伤口一直拢还未治好。这间咖啡厅的存在，互人一直产生和平甲自由的意义。公司新闻尤派准编译。各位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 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1度到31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0度到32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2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1度到29度。 平湖金门马祖对20度到28度，抑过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